姐姐，我只有你了。我叫宋婉秋，从小跟弟弟相依为命。好，你们我的下去吧。父亲是一个患者，母亲无法忍受父亲的家暴，在我们很小的时候离家出走，只留下一串佛珠。没用的东西，连个饭碗都端不住，以后怎么继承家族事业？给我跪下！没用的东西，咱们宋家的脸面早晚让你给丢尽！我打死你都废！滚吧！他不要再打了，再打下去林晨会死的。敢拦我，滚开！哟，姐弟情深啊！啊，看我不打！不就是一串破佛珠吗？看我不打死你！婉秋，你又做哪个噩梦了？我没有，没事儿，你别在这受伤了，回去睡吧。姐，你是不是嫌弃我了？如果我哪里做的不好，你告诉我，我一定改。我没有，我不够，一定是我哪里做的还不够好。医生呢？医生死哪儿去了？给我滚进来！佛爷，我每个月给你几百万，让你这个废物帮我姐调理身体。为什么她还会做噩梦？佛爷息怒了，佛爷，大小姐她这是心还敢狡辩？还敢！佛爷，惹恼我的下场是什么？你不知道吗？佛爷饶了我，佛爷，错了，佛爷。连我姐的病都治不好，我有你还有什么用啊？下去吧，没事了。姐，对不起，我又差点杀人了。对不起，我控制不住我自己。姐，不要离开我，好不好？不会的，姐不会离开你的，你永远都是我的好弟弟。虽然我们的父亲已经不在了，但是噩梦还没结束。姐，这些都是你平时爱吃的菜，多吃点。林川，我现在还不饿，你先吃吧。为什么我姐不肯吃饭？是不是你做的菜不合胃口？佛爷，对不起，我现在马上重新去厨房做一份。一顿饭都做不好，你活着还有什么用啊？来人，把他们几个的手脚给我砍了就行。不要！你看，我吃饭，我先就吃，你把它放了，我先就吃。快去厨房再做几个菜，快！姐，你多吃点，菜马上就好啊！我出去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因为我的弟弟遗传了父亲的基因，除了母亲留下来的那串佛珠，
没人能够压住他心底的那个恶魔。我姐说了，她喜欢清静，你们居然敢打扰她，以后家里的佣人全都割了舌头。姐，家里之前那批佣人太粗心了，刚才已经教训过他们了，以后啊，给您换批新的。算了，我一个人挺好的。你要是真有心呢，就早点把未婚妻带回来给我看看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好，过2天是您生日，我让佳琪过来给您过生日。我的好弟弟长大了，都要成家立业了呢。你把这个佛珠取下来吧。姐，你不是让我一直带着这串佛珠，从不离身吗？以前呢，我是为了时刻提醒你，让你能够保持善意。现在都有未婚妻了呢，这传家宝，我当然要交给我未来的弟媳妇了。等我生日那天，我亲自给她。不行，这是妈留给咱们唯一的东西，怎么能给一个外人？那个女孩我还没见过，但是我弟弟选的，姐都是满意的。你以前就是性子太急了，只有我才能管得住你。我希望以后可以多一个人。我知道了，姐，我都听你的。我也是时候该放手了。这盆花是我姐从小养大的，你居然敢把它剪断了！佛爷，不好意思啊，佛爷，我不是有意的，佛爷。我姐刚叮嘱过我，说我快结婚了，以后啊要少杀人。拖走，用她刚才那把剪刀把她手剪断就行。佛爷，饶命啊，佛爷！我不是有意的，佛爷！饶命啊，佛爷！饶命啊，佛爷！领川，请原谅姐姐的不辞而别。这些年为了我，你造了太多的杀孽，我不愿再看你这样错下去了，只好选择离开。我走以后，你把那些佣人都放了吧，记得善待你的妻子。就是这儿，秉川他姐姐肯定就住这栋别墅。佳琪啊，还是你聪明啊！这要不是你跟踪宋领川，我们都不知道她是神秘大小姐的住处呢。什么大小姐？我才是领川的未婚妻，以后我可是宋家女主啊！对，这领川也真是的，要不是他一直说必须让他姐姐点头同意才肯跟我办婚礼，我才懒得来巴结他。就是，走，带你们看看什么才是善良人的生活。哎，姐，佛爷严禁任何人靠近别墅。前阵子有人在门口大声说话，就被佛爷拉去沉江了。要不咱还是别进去了。这死丫头，你咋肚子这么小啊？我们那能跟别人一样吗？可是我还是怕。怕什么呀？领川宠我入骨，我来见他姐姐，他只会更爱。这领川也真是的，整天到晚就把这个宋婉秋挂在嘴边。要不是为了嫁入豪门，我才懒得去做事。走。还是走了吧你。怎么就一个佣人？宋婉秋呢？喂，这个人呢？你们是？你找死啊！谁不知道领川的姐姐喜欢清静？你居然敢打碎东西，你是不是想活了？你们认识领川？呀！
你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啊！敢直呼佛爷的大名，你算什么东西？知不知道我是你什么你呀？佳琪，你不是想哄大小姐开心吗？正好让我们撞上这个不长眼的下人，你可得好好利用利用啊！没准啊，大小姐一开心，你直接就能进宋家大门了呢。你们想干什么？我是领川的女朋友，未来宋家的女主人。领川将这里视为禁地，这里的一草一木他都爱护有加。别说你打碎东西，就算踩到一只蚂蚁，你也得死。是领川的女朋友。我原本以为领川的女朋友是一个好女孩，没想到是你这样的。这么做就不怕领川知道吗？你这个贱人，也配叫领川的名字？我是领川心尖上的人，我替他教训一个没有眼的这个下人，他知道了又如何？我姐被佛爷视若珍宝，就算是大小姐见了她，也会爱她有加。你一个卑贱的下人，也敢跟我姐叫嚣？女儿啊，你马上就是这宋家的女主人，今天你就杀鸡儆猴，为自己立威。看你们知不知道我是谁？我管你是谁！你这个贱人，还想让我猜你的身份是吧？好，今天我就让你知道宋家的家规。给我按拳，狠狠的打！放开！放开！我是领川的姐姐。姐姐。你说你是领川的姐姐，身居在这里的宋家大小姐。没错，因为李晨不喜欢别人打扰我清静，看在你们不知情的份上，不跟你们计较。快走！你这个老东西啊，脑子是被我打坏了吗？我还没当上佛爷的丈母娘呢，你还想当他姐？谁不知道宋家大小姐就是领川的逆鳞，敢动她一根汗毛，都必须死无葬身之地。这么爱他姐，会让他姐穿得像下人一样，还在这儿亲自打扫卫生。姐，她敢冒充佛爷的姐姐，简直是不把佛爷和大小姐放在眼里。咱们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还有你说，给我按住！我真的是领川的姐姐，不信你们就问他。死到临头了还要嘴硬是吧？行，今天我就要学一学领川。领川最不喜欢别人打扰他姐的清静，为了大小姐，把家里所有的下人都变成了哑巴。没想到还有你这条漏网之鱼，看来今天你的舌头也不保了。你这个下贱的人，还敢冒充大小姐，可惜啊，你永远都是下等人。而我是未来宋家的女主人，我永远都会把你踩在脚下。领川，你是想出风头想疯了吧？你以为随便找个人把名字改成领川，你就是宋家大小姐了？大小姐啊，可是佛爷最敬重的人，就连我们女儿啊都不及她3分呢。你还敢冒充大小姐，9条命啊都不够你死的。我再说一次，我真的是林川的姐姐，你们这样对我，林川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你还要嘴硬是吧？行，今天我就替领川，替大小姐好好教训你。哎，姐，我想到一个新玩法，肯定有意思。哎，对不起。下星期就是我姐的生日了，你们的礼物都准备好了？佛爷，都在这儿，佛爷。佛爷，
这条项链是稀世珍宝，海洋之心，受各国皇室青睐，价值5000万。死人戴过的东西，你送这条项链给他，是想诅咒他？佛爷，我这镯子是雪玉制造的，有价无市啊！佛爷，你看一下，我姐平时生性善良，最讨厌奸细，送她血玉，拖出去！佛爷，再给我机会！佛爷，知道大小姐礼佛。特地请寺庙的高僧开过光的佛像，大小姐一定喜欢。不错，我姐确实喜欢佛像，不过她只喜欢我送的。一群废物！这么多人，你连见我姐喜欢的礼物都找不到，都给我去找，都得死！是。佛爷，大小姐没接电话。我姐一定是太累了，睡着了。让我看看有没有做噩梦。易佳琪！该死的女人，没有我的允许，怎么敢去我别墅？你不是口口声声说你是李川的姐姐吗？这所谓姐弟连心，你说你出了什么意外，他会不会心疼啊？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呀，十指连心，你要真是领川的亲姐姐，这水淋下去，领川一定也会痛吧？客厅的监控怎么坏了？该死的叶佳琪，他怎么敢背着我去别墅的？给我快！10分钟之内赶不回去，我要你的命！是。你们啥也没干！等一下，这佛珠，这佛珠真别致，难道是领川特意送给我的？你在干什么？谁让你碰它的？这是我妈的衣物，是我一生中最重要的东西，你居然敢用你的脏手碰它！我不要！我不要！这佛珠是领川什么？佛爷的？这是我的，还给我！我就知道你这个冒牌货，这分明就是领川母亲的礼物，它视为珍宝，一直形影不离放在身上，怎么会在你的手上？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想富贵想疯了。正所谓做戏做全套，所以你伪造了一串一模一样佛珠，想鱼目混珠。姐，把它毁了，我看它还怎么冒充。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！你的佛珠毁了，你就会发疯的。一件冒牌货而已，毁了就毁了。就像你这个冒牌，我想打你就打，又能怎么样？我求你了，这是李川最重要的东西。如果李川知道他毁了，他会杀了你们。杀了我！我只不过是替他毁了一件冒牌货而已。就算我把整栋别墅都烧了，他都不会怪罪我一句的。
他去见大小姐。没错，要是大小姐知道我们帮她抓住了这个冒牌货，一定会大大的奖赏我们的。别墅里没人，没人，那就带她去见领川，我会让领川亲手执行家法，将这个贱货碎尸万段。你们快走吧，佛珠回了，林川会发疯，他会杀了你们的。现在走还来得及，来得及。女儿，这贱女人还不老实？不老实，那就把她给我绑起来，用这个。笑什么？笑你们蠢不死之，永远无终。我是怕林川因为我牵连其他人才躲在这里图清静。想让你们冲进来对我又打又骂，百般凌辱。现在佛珠回了，就连神我也救不了你们。下场会比我更惨，还要随意是吧？等林川来了，看你怎么死！把他给我装起来！你们来干什么？是林川，林川，你来了，太好了！你来干什么？难道不知道这别墅是我的禁地吗？不是，你别误会，我是来拜访大小姐的。但是，一进门，这个贱货，我一进门我就看到他在冒充大小姐，还捣碎了大小姐的东西。什么？这帮该死有人！看来拔了他们的舌头还不够，要是敢打扰到我姐，一定要让他死！哎，佛爷，我们呐已经好好教育过这个贱货了。做得不错，敢对我姐不敬的人就应该死。是的，佛爷，我们现在就把他拖出去埋了。等一下，我知道你们自作主张，这别墅里的每个东西都是我姐精心挑选的，敢打碎我姐东西的人，我必须亲手剐了他。下辈子有个好胎。你看，我说什么来着？他对大小姐看得比自己的命还要重要。这个不知死活的贱货，活该千刀万剐。